上咧扫，林辉，你脑也未好，也咧食水来啊！这种寒性的物件，也是减食才好。师傅，这水来啊是木姑娘专程送来，甜搁多食，正好我即马脑熬大大，只食一粒应付大概。师兄，我正想甲你讲，无姑娘有交代，水来啊本身是凉性的，但也有润虚止嗽的作用。若是有嗽的话，要看嗽的是啥物类型，才会使判断敢会使食。真情照一扫，大夫第一个就是叫咱治身人。来啊，这种物件，伊也是爱尽量避免。我这是火气大只扫的，毋食一点仔凉的降火，我拢要烧起来了。无姑娘有讲，亲像是燥咳、热咳的，好像是会当食水来啊。但是如果是寒咳，可能就无适合。也毋过我嘛毋是真确定，而且我嘛毋知影啥物是燥咳、寒咳。啊，现在无姑娘对医理是捌甲比较济，恁啊，听到一寡讲法，就开始自己判断，哪有遮尔简单？久嗽百外种，也是去找医生问清楚上稳当。无问题，等我食完这粒，如果也扫，就去挂号看中医。请问医生，感冒咳嗽到底会当食水来啊无？不止网络，其实在临床门诊也有很多的病友询问这个状况。其实我们会透过问诊来了解病人咳嗽大概咳多久了，然后是不是有痰，然后痰的颜色是黄色还是白色。透过这样的一个资料的收集，我们会去判断说这位咳嗽的患者适不适合吃水梨。难道咳嗽也有分种类？咳嗽有分成大概几个比较常见的一个症型，中医所谓症型其实是一种分类，有所谓热症，有所谓寒症，有所谓燥症。那他们的一个区别就是说，如果热症的话，它会表现出可能咳嗽，喉咙痛啊，或者可能有发烧啊，痰是黄色的。如果是寒症的话，它可能痰是白色的，会吹到冷空气或在冷气房会比较咳。而所谓燥症的咳嗽，它的特征是会干咳，基本上没有什么痰，喉咙会干干的，嘴巴会干干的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分类。那么有寒症者，无建议食水来啊吧？对，刚刚讲的水梨，因为就古典的那个要点，譬如说《本草纲目》啊这一类的提到说，水梨它其实是比较偏寒性，然后能够有生津止渴的作用，所以比较适合用在热咳或者是燥咳的情况，比较不适合用在寒症的咳嗽。而这位病友他的特征是干咳，干咳没什么痰，也没有说有遇到冷空气吹到冷气有比较渴的状况，以这样的情况是适合用水梨用梨子来治疗他的咳嗽。如果寒嗽的人想要食水来啊，该怎样办？一般的生的水梨适合在燥咳为主，热咳也可以，但是寒咳又很想吃水梨，这时候我们会建议说，把水梨放在电锅蒸熟，蒸熟之后，这样的一个方式可以减缓它的寒性，又不会失去它可以润燥生津止咳的作用。
咱能自行判断属于哪一种烧吗？如果是自己稍微想要了解的话，可以对着镜子看这个舌苔的颜色，若黄色的话，相对就比较是偏热咳；若是舌苔比较白，也许比较偏寒咳。然后如果舌苔伸出来是感觉那个比较干干的，然后没什么舌苔，那个是燥咳。这是从舌苔来判断。第二个就是根据痰的颜色，若是痰是黄色，比较偏热咳；若白色偏冷咳。如果是没有痰，干咳是比较偏燥咳。这是第二种。第三种是看它的一个状况是，如果是遇到冷的环境、冷空气、冷气房会比较咳，这偏寒咳。若是他是觉得自己火气比较大，然后天气热，他还有发烧，这种比较偏热咳。如果他基本上是觉得嘴巴干、喉咙干，没什么痰，然后不会特别因为天气热、天气冷而有特别咳嗽的状况，比较偏燥咳。其实我们也可以再配合说，自己把手放在自己的手的桡动脉，自己的搭脉。如果对着自己的手表，算一下自己1分钟跳几下。如果1分钟跳90心跳的话，比较偏热咳。如果是没有超过90下，有可能是寒咳或者是燥咳。除了水来啊之外，也有倒一寡水果袂使食。一般会建议说，只要咳嗽，尽量避免那生冷的饮料啊、食物。所以像水果从冰箱拿出来，最好是先放个20分钟，先让它退凉了之后，然后就一般常见的水果，像瓜类，特别是西瓜，偏寒性。中医有所谓，西瓜就等于类似中医的所谓白虎汤，那个是非常寒性的水果。所以如果是寒咳就不适合吃西瓜，热咳就可以吃西瓜。然后另外还有像柑橘类、橘子、柳丁这一类，一般也是偏寒性，这部分也寒咳的病友也不适合吃。柑仔若摕去烘烘的敢会使？橘子可以烤，它烤的这个行为就是一种泡制的一个做法。然后我们中药也是有把那个橘皮拿去烤，烤了之后它相对来讲可以在寒咳的患者使用。像我们就有做成橘皮啊、陈皮这一类经过泡制过，其实就适合寒咳的病人是 OK 的。少的人如何挑选水果吃较妥当呢？如果是热咳，当然这些水果都可以吃了哈。如果寒咳的话，一般会建议偏一些温性、温热的水果。温热水果，譬如说像龙眼啊这一类的，或是榴莲，这些都可以吃。这是寒咳的病友适合吃这些偏热性的水果。可是如果是像燥咳，因为它比较干，需要能够具有所谓生津止渴，可以吃了可以让唾液腺分泌一些唾液，让嘴巴让喉咙不会那么干。这个时候水梨就是很适合的一个水果。请医生帮阮综合建议。如果说有咳嗽的话，不晓得自己是属于哪一种咳嗽，寒咳、热咳、燥咳，然后也不晓得要吃什么样的水果，这边建议可以去寻找有执照的中医师，然后请中医师根据中医传统的望闻问切四诊来酌参，然后来判断这病友是属于
哪一种症型，这样给的建议会比较是正确的建议。